陈胜故里，中原之花，健康小城，诗歌之乡。这里是河南商水。商水县地处豫东平原，在这片广袤的中原大地上，孕育了6000多年灿烂辉煌的农耕文明。神龟救人祖，两小儿辨日的美丽传说，讲述着商水厚重的文化渊源。国家级重点文物宋代寿圣寺塔，中原小故宫清代夜市庄园，展现着这座小城悠久的历史积淀。小城怀大志，在1270平方公里的土地上，百万商水儿女乘风沐浴，迎接黄金时代，起舞花样年华。中国健康宜居小城、中国长寿之乡、中国诗歌之乡等16项国家级荣誉称号，河南省红旗渠精神杯先进县、省级园林城、省级卫生城等8项省级荣誉称号，是对魅力商水的最好诠释。沙河、汾河、清水河3条河流穿境而过，原始生态保存良好，邓城古镇成功入选全国第二批特色小镇，邓城镇邓东村被评为中国美丽休闲乡村。近年来着力打造的汾河生态绿色河道长廊，已成为市民休闲、垂钓、娱乐的好去处。商水距郑州185公里，距新郑机场150公里，距周口港只有9公里，货物可以从此入沙河、通淮河、汇长江，宁洛、大广、商州3条高速公路汇聚商水，省道 S206、S213、S217 贯穿全境，洛富电气化铁路横穿境内。周口机场、郑州至合肥高铁建成后，未来商水将实现公路、铁路、高速、高铁、航运、航空相互交织的6位一体大交通格局。万顷沃野上，勤劳智慧的商水人民打造出了80万亩高标准良田，成为现代农业发展的标杆。作为全国粮食生产先进县、全国农业标准化示范县，商水正在以一场智慧农业变革，探索出一条传统农业大县的创新发展之路。商水人正舞动产城融合发展的大旗，奏响城乡一体时代乐章，以良好的营商环境助力阿尔本服装科技园区、万果园物流中心、正大饲料等产业的高速崛起和蓬勃发展，正在让商水这座美丽的城市发出时代最强音。商水在深入贯彻党的19大精神和习近平总书记新时代特色社会主义思想指引下，以富民强县为己任，以巧媳妇工程为抓手，大力实施脱贫攻坚战略，让全县10万巧媳妇实现了家门口就业的致富梦想。商水的巧媳妇制造也搭上了一带一路的国际列车，漂洋过海，遍布世界各地。
宜居、宜业、生态、文明的新商水，正以创新、协调、绿色、开放、共享的发展理念，强力打造重要的轻工制造基地、物流基地、绿色农产品供应和现代休闲农业曼城，努力推进生态商水、特色商水、平安商水、健康商水、人文商水五个商水建设，为建设幸福商水、推动周口崛起、河南振兴、实现美丽中国奠定更加坚实的基础。这里是河南商水。